镇，他们都很团结。东街口的路边有很多奶茶店，零零后的同学，你不会说方言。这浪子西浪啊，快挖莫回港，这条大路走两本啊，给你把家开封。唔敢唔敢就唔敢，我是好傻家，红大虎大雷头大，我就是个发表。说多赚点钱，这浪子西浪啊，快